豪门八点档，港星一直在。大家好，这里是辣评娱圈。提起古天乐，你会想到什么？是长相平平无奇的杨过，还是见笑狂魔？古天乐入行20多年，形象和知名度早已深入人心，他从不制霸热搜，可他永远不缺票房号召力，拍过无数经典影片，正气形象深入人心。但就在前不久，有媒体爆料，其实古天乐早已经结婚又离婚了，现在儿子都10岁了，而他的老婆正是昔日女友黄继莹，并且这段婚姻在8个月前已经正式结束。很快，上个月网传的一张黄继莹抱着孩子的照片就被曝光，照片中黄继莹身穿黑色上衣，打扮相当低调，她脸上画着淡妆，看不见一丝皱纹，即使到了46岁的年纪，也有着20岁的皮肤状态，令人羡慕。她正和一众好友聚会，怀里还抱着一个男孩，小朋友乖乖地坐在黄继莹腿上，自己默默玩手指。从长相上来看，小男孩眼睛很大，脸型乖巧，和黄继莹五官有几分相似，坊间猜测这个孩子可能就是古天乐的孩子。此消息一出，引发无数网友讨论，有网友提出质疑，两人不是很早就分手了吗？这位名叫 Maturely 的娱记接着说，古天乐和黄继莹在8个月前已经离婚了。对于这则爆料，其实很多网友比较佛系，并且纷纷表示，如果是真的那就祝福，理由无他，只因为他是古天乐。圈内更有这样一句广为流传，能黑古天乐的只有太阳，由此可见大众对古天乐的信任。古天乐出道至今，虽然很少拿感情去炒作，但还是有不少绯闻传出的，但至今黄继莹依旧是古天乐唯一公开的女友。说到古天乐的感情，还得从他18岁说起。1988年的一天，一个女人走在香港街头，突然手中的包被猛地一拽，还没等她反应过来，拎包的几个男人就已经跑得无影无踪了。只有一个望风的年轻人被随后赶来的警察抓住，他就是18岁的古天乐。为了所谓的义气，他扛下了所有的罪，被判入狱22个月。古天乐前脚刚进监狱，探监的朋友就带来了一个坏消息：所谓兄弟敲了他的女朋友给他戴了一顶绿帽子。此时古天乐才突然醒悟，明白义气是多么的可笑。起初他还无法接受这个事实，开始自暴自弃，在狱中不停地惹事打架，刑期也因此增加到了2年。一连串的打击让古天乐彻底放弃了自己，但他的父母却没有。2年里无论刮风下雨，他们都会定时去监狱探望，陪古天乐聊天。为了不让父母失望，他下定决心要改过自新。古天乐刚出来的时候内心是很自卑的，因为有案底，找工作处处受阻。那个时候他迫切地想要找到一份工作，不管是什么都行，只要能够自食其力，所以他又去做了杂工，给人端盘子。这样日复一日的生活让他有些浑浑噩噩，不知未来该何去何从。父亲担心他这样下去会出问题，就带着他去叔叔家串门。经叔叔介绍，古天乐顺利进入了一家娱乐公司，成为了公司的模特经纪人，还兼职拍摄歌手的 MV。 有一回老板接到一个大单，有广告公司需要模特拍平面，古天乐带着一堆模特资料赶过去，为客户介绍模特的详细情况。结果介绍完了，对方还是不满意，最后客户说，我看你自己更适合，你自己来拍吧。结果如何大家应该能想象得出，古仔的照片一发出就引起了轰动，原因无他，实在是外形太过出色了。紧接着无数广告公司上门要求古天乐为他们拍照，就这样古天乐迅速升级为广告模特，无数广告公司里要他做代言，直到古天乐工作的广告公司倒闭，这才走上了演员的路。1994年，古天乐正式加入 TVB， 很快他就演了人生的第一部剧《婚姻物语》。虽然只是剧中的一个小配角，但对于一个新人来说已经很好了。因为这部剧的主要演员是当时颇具名气的郑伊健和陈松伶，也正是因为这部作品才让张国荣注意到了这个 TVB 新人。同年7月，张国荣在参加一档节目，被问到有哪些看好的新人时，说道：“你们可以留意一个新人，很新，简直新到不知道怎么形容。他只做过一部电影，还有一部电视剧，他叫古天乐。”正是张国荣的这次点名，才让古天乐首次走进了观众的视野。张国荣的青睐给古天乐带来了机遇，但也埋下了祸根。不到3个月，古天乐坐牢的黑历史就遭到了媒体起底，一夜之间古天乐就被千夫所指，瞬间跌入神坛。那段时间所有人都在远离古天乐，古天乐开始变得自卑，工作之外也不会和别人说话，甚至连饭都不敢去买，因为他觉得所有人都在用一种异样的眼神看他。古天乐认为自己的演员生涯就这么结束了，但在这段时间有一个人一直陪伴在古天乐的身边，他就是黄继莹。古天乐至今唯一公开的女友黄继莹
1994年参选香港小姐，获得最上镜小姐后被 TVB 签下，随后和古天乐合拍了他的第一部戏《餐餐有宋家》。正是在这部剧中，黄继莹和古天乐因戏生情，迅速坠入了爱河。但此时两人都是新人，为了各自事业，想着一直保持着地下恋。当年甚至有传闻两人约法三章，不在媒体前讲感情，非必要不接受媒体访问，两人感情就连朋友都不能说。虽然不知道是真是假，但当时两人的恋情确实保护得密不透风。两人恋爱不久，古天乐就因为被爆出曾入狱，导致事业一度停摆。那段时间也是黄继莹一直陪伴在古天乐的身边。好在古天乐的低谷期并没有太久，1995年一部《神雕侠侣》引爆收视，作为剧中杨过的扮演者，古天乐也借此一扫阴霾，一炮而红。紧接着古天乐接拍《天地男儿》和《圆月弯刀》两部经典剧，一举俘获了万千少女的芳心。1997年，古天乐一改之前奶油小生的形象，将皮肤晒成了古铜色，迎来了所有观众的惊呼。而且古天乐从白骨变成黑骨后，事业竟然越来越好，不仅资源变多了，还凭借主演的形式真机档案四一举拿下来最佳男主角奖。同时在剧中和古天乐饰演情侣的萱萱也拿下了最佳女主角奖，古萱 CP 正式开始。说来也巧，两人的第一次合作正好是古天乐和黄继莹相恋的那部《餐餐有宋家》。本来萱萱在戏里是和古天乐演情侣的，但古天乐当时要赶着去拍《神雕侠侣》，所以被迫改了剧本。但两人却是因为这部戏私下成了关系很好的朋友。之后两人合伙出演了《天地男儿》和《美味天王》两部戏。在古天乐主演的电影《夜叉》中，萱萱第一次客串古天乐的女朋友。在幕后的花絮里，萱萱一脸兴奋地说道，今天要演一个从来没演过的角色，就是古天乐的女朋友。直到1998年，两人才在《宠物情缘》中正式出演情侣，赢得了不少观众的喜爱。 TVB 眼看古萱 CP 深受观众的喜爱，当然不会放过提高收视的机会。第二年两人又在《刑事侦缉档案4》中再续情缘，只要是线下宣传电视剧，两人必定合体出现。到了2001年，两人再度合作，在《寻秦记》中再次扮演情侣。一次线下宣传，因为正好是萱萱生日，在媒体起哄下，古天乐还亲了萱萱一下。随着古萱 CP 越来越火，两人正在交往的绯闻一度出现。但是无论观众多么意难平，两人还是有分寸的将关系止步在友情。因为此时的古天乐是公开和黄继莹的恋爱关系的。之后古天乐离开 TVB 进军电影圈，萱萱则前往内地发展，两人自此劳燕双飞。离开 TVB 的古天乐主要以喜剧和警匪片为主，虽然数量非常可观，但质量却两袖不齐。在2017年网易做的烂片统计中，古天乐的烂片数量就寥寥领先众人，让古天乐得了一个烂片之王的称号。好在现在大家都知道，古天乐是为了做公益才出此下策，拍了这么多烂片，而其中不乏高质量的作品出现。2018年，经历了多年陪跑的古天乐终于凭借《杀破狼》《贪狼》荣获金马奖最佳男主角，而萱萱则在 TVB 合约到期后前往内地发展，并定居北京。虽然偶尔飞回 TVB 拍拍戏，但两人依旧有近10年没有联络了。直到2017年，两人才再度重逢。此时因为内地发展不顺利，萱萱准备回香港发展，却找不到合适的经纪人。于是多年未见的古天乐伸出了援手，让自己的经纪人担任萱萱的经纪人。同时萱萱也加入了古天乐的天高娱乐，老友转变成了自己的老板。和17年前一样，每次线下宣传两人都会一起出现，联合粉丝合照，古天乐都要拉着萱萱一起。到了采访时，两人又会成为互怼模式，并且每次都是老实的古天乐吃瘪。频繁的甜蜜互动让粉丝们激动不已，恨不得两人立马结婚。粉丝们虽然很着急，但两人却很淡定。古天乐说，两人之间的感情是一种默契，萱萱则说，朋友或许才能更长久。确实，恋人也好，朋友也罢，能以最舒服的方式相处就好，并不是每段感情的终点都是爱情，也可能是友情。回到视频的开头，聚会中黄继莹怀中抱着一个男孩，有部分网友猜测那就是他的儿子，至于孩子的生父是谁，大家也不得而知。若是将孩子的父亲草率地按在古天乐头上，未免有些不公。显然半白的古天乐近年还是专注发展自己的事业，作品一堆，但是绯闻却又少之又少，这样的艺人在圈内确实少见。而且在大家看来，古天乐之所以有今天这样的高人气，除了颜值之外，就是他的正直人品。因此很多网友更愿意相信他是未婚，毕竟他不是别人，而是只有太阳能黑的古天乐，不是吗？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聊到这里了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请多多订阅和关注，我会持续为您带来更多明星背后的故事哦。